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Koi。所以现在我为大家来讲解这个9天的体重管理排毒计划里面会有什么产品啦。OK， 所以里面呢会有这3罐的原味芦荟汁。OK， 有1罐的北极深海鱼油，有1罐花粉，有1包营养蛋白粉 Forever Light Aminotin， 还有9包的这个Forever Fiber 啦。所以在这9天的体重管理排毒计划哦，我们头2天我们会进行轻断食的。什么是轻断食呢？轻断食就是暂时头2天，我们是只吃产品，OK，我们是没有吃任何的食物的，OK。所以在这一个体重管理排毒计划呢，我们会用这一个营养蛋白粉来做我们的代餐，OK。所以我们不会饿坏我们的细胞，OK。为什么我们需要进行这个轻断食呢？因为现代的人哈，多数都会在外面外食比较多，都会接触到高油、高盐、高糖的食物，所以久而久之呢，我们的味觉就会越来越重口味。所以经过这个9天的体重管理排毒计划呢，你就会明显哦，就感觉到哦，我们的这个舌头的敏锐度啊变得提高了啊，你就知道哦，我们平时吃的食物是有多重口味的。渐渐呢，我们就可以改变我们的饮食习惯了。所以它还可以帮助到我们的肝脏做解毒排毒的功能，还可以帮助我们的肠胃。OK，消化功能减轻它的负担，还有我们的肠道健康的啊。就打个比如，如果我们要清洗我们家里的垃圾桶的话，我们是不是要暂时停止丢垃圾，对吗？如果我们不暂时停止丢垃圾的话呢，我们是清洗不到我们的垃圾桶的。所以呢，在这个9天体重管理排毒计划呢，它就可以帮助到我们身体的功能，OK，更加的有效率，帮助工作啦。OK，所以不管是男人或者是女人，都很适合进行这个体重管理排毒计划的。当然，我们少不了我们的这一罐黄牌芦荟汁啦。说这个黄牌芦荟汁呢，它里面富含200多种的营养素，里面包括20种的矿物质、12种的维生素，还有很多的那个氨基酸，还有其他的营养素都在里面。说除此之外呢，它还有一个叫做木质素的成分啊。说木质素呢，它可以让这个芦荟啊很有效的，OK，让我们的身体去吸收这些营养素啦。说我们在喝之前呢，我们需要摇一下，为什么？因为摇一下呢，它会产生很多泡泡，而这种泡泡呢就叫做皂角苷。它搭配里面富含丰富的纤维哈，它就可以达到哦帮助我们的小肠还有我们的大肠做清洁的功能的。说这个芦荟里面呢，它还有一个非常高抗氧化的这个成分在里面，那就是谷胱甘肽啦。说这个谷胱甘肽呢，它不只是有抗氧化的效果，它还可以帮助我们的肝脏做解毒，再做排毒的功能。所以呢，这个做排毒的这个过程中呢，一定少不了这个皇冠芦荟汁。喝完芦荟汁之后呢，我们就会吃这个北极深海鱼油啦，Omega 三。所以它除了 Omega 三之外呢，它里面添加了 Omega 九橄榄油在里面，它还有维他命 E 帮助抗氧化的。所以我们的人体有2个地方不能阻塞，第一个呢就是我们的肠道，第二呢就是我们的血管。我们的血管呢是帮助运送我们的水分啊、氧气啊跟营养去我们的身体的。所以这个北极深海鱼油呢，它可以加快我们的身体胆固醇的代谢。OK，然后它是有帮助到我们的脑部的健康，我们的眼睛的健康，可以帮助到荷尔蒙，还有减低我们的身体发炎的这个问题的。所以这个鱼油呢，它是非常非常的好，所以在这个体重管理排毒呢，是少不了这个鱼油了。好啦，接下来呢，就是我们的这个 Forever Bee Pollen 啦。说这个 Bee Pollen 呢，就是花粉。说这个花粉呢，它可以帮助我们燃烧脂肪哦。OK，因为它里面有卵磷脂，而且它还可以帮助我们的食物释放能量。OK，因为它里面有很高的 B 群，它可以帮助我们预防记忆力衰退、预防疲劳、提高精力，还有减轻我们的压力的啊。所以呢，它被全世界誉为是最完整的营养食品，所以它在这个 Clean Diet 里面呢，扮演着非常非常重要的角色。在这个轻断食还有这个9天的排毒疗程呢，我们会用什么做代餐呢？OK，就是它啦，哒哒，就是这一个优质大豆营养蛋白粉啦。说它是植物蛋白粉，所以呢，它里面呢添加一个很特别的东西，叫做 aminotin，OK，专属蛋白酵素在里面。说它呢是帮助我们很有效的分解这个蛋白，也很有效的吸收这个营养的。所以我们不需要担心吸收不到这个蛋白质，所以有乳糖不耐症的朋友也可以喝它哦。所以它这个呢一汤匙哦，它就有13g 的蛋白质，OK，我们吃一颗蛋，OK，有蛋白跟蛋黄一起吃的话，大约一颗蛋有6g 的蛋白质，但是它一汤匙就有13g 的蛋白质，OK，它的卡路里呢才98卡路里，所以它是高蛋白低碳水的一个很好的饮料，OK，所以它呢，在你配合运动的话，OK，它可以帮助我们 build up 我们的 muscle 会更加快的。
在这个九天的排毒疗程，摄取这个优质大豆营养粉呢，它可以让我们避免流失肌肉啊，流失肌肉。而且我不鼓励呢，只是单单喝这个营养粉做代餐，不吃东西，因为我们是提倡均衡饮食的。OK， 所以我们呢，如果一餐吃不够营养的话，我们可以用它来做代餐。如果你吃三餐都不够营养的话，你餐餐可以补充它做代餐。OK， 我们是不鼓励你餐餐都是喝这个不吃原食物。为什么？因为久而久之呢，我们的牙齿也会退化。OK， 我们需要咀嚼的。OK， 所以如果是说我们没有咀嚼的这个动作的话呢，身体就会让我们觉得我们的牙齿不需要了，所以牙齿就会提早掉完。OK， 所以好了，这个就是我们的营养蛋白粉了。啊，现在就到我们的这个 Forever Fiber 了。说这个 Forever Fiber 呢，它提供了四种的水溶性膳食纤维在里面，而且它一包哦就有 5g 的水溶性膳食纤维哦，它同等于一颗的苹果的水溶性膳食纤维。OK， 那么我们一天需要多少膳食纤维呢？我们一天大约都需要 30g 的膳食纤维，所以呢，这个一包呢就可以帮助我们补充一些进去了。它可以帮助什么功效呢？它可以帮助我们的大肠蠕动，可以提高我们的消化机能，可以提高我们的饱足感啊。它也可以当小点心吃，你要放进任何的健康饮料里面来饮用都可以的，或者是用温水泡来喝都可以。OK， 或者是你要放在 spaghetti， 要放在水果里面都可以的。所以这个呢，就是我们这个很好的这个水溶性膳食纤维是不会膨胀变成 jelly 浓稠的。所以你冲了，你放在那边多久，它都是水状的啊。这个就是我们 Forever Fiber 的特别啦。有些人常常会问，我们需要多久呢才进行这个九天体重管理排毒计划一次呢？所以这个呢是要考量个人的生活习惯还有饮食习惯的。所以如果我们常常外食的话 ，OK， 我们就应该要定时的做这个体重管理排毒计划。所以应该是，如果你们已经是被小毛病 ，OK， 影响到生活习惯的话 ，OK， 我是鼓励三个月进行一次的。所以如果是没有影响到我们的这个生活习惯的话，可以在六个月一次，或者是一年一到两次左右。OK， 所以我们这个体重管理排毒计划呢，它会让我们重新感觉到很 refresh， 很有活力的这个感觉的。所以你们应该要尝试一次，我相信大家尝试过之后呢，你们一定会喜欢上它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一集再见。